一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各位好，我是郑州新闻综合广播的主持人韩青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文章来自于木木，远离刀子嘴豆腐心的人。以前在老家的时候，小区里面有一位张阿姨，嘴上的功夫极为厉害，常常在楼上便能听到她跟别人争执的声音，嗓门尖锐，铿锵有力，就像鞭炮一样，能够在瞬间噼里啪啦炸起来，又像春日惊雷一般轰隆不绝。有一次，一个小贩儿挑着菜筐在楼底下卖菜，张阿姨刚好在楼底下，见着小贩卖的菜，迎上去就问：“你这菜是打了农药的吧？”小贩一脸陪笑：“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大姐，这个菜是自己种的，绝对没有打农药。”“我看不像吧？你看你这豇豆，一个虫眼都没有，这种菜最容易长虫子了。我以前在老家也是种过地的，你不要以为我不懂啊。”小贩有些抓毛，好端端的卖个菜而已，这还没开张呢，便被人劈头盖脸的说了一通，影响到自己做生意，心里自然不畅快，于是也接上了嘴：“我说没打农药就没打药，你说我打农药了，你要拿出证据来的。”张阿姨被人怼了，心中的无名之火瞬间熊熊燃烧，于是她也呛回去：“你说你个卖菜的，我就说说问问怎么了，你内心要是无愧，你着什么急呀？”两个人剑拔弩张，你一言我一语的就这样干了起来，旁人见势连忙拉开。有人替张阿姨上前道歉：“唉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，他这人就这样，刀子嘴豆腐心的，嘴上逞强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”好一个刀子嘴豆腐心的说辞。这刀子嘴豆腐心不仅表现在对待外人，对待自己的家人也是如此。有一天，张阿姨在楼下搓麻将，估计那天牌运不是特别好，脸上晴转多云。儿子小多正准备上学呢，凑到她身边：“妈，给我钱，我要去学校交补课费。”不开枪还好，这一说话让张阿姨瞬间炸锅，指着儿子的鼻梁就开始骂：“滚，钱钱钱，整天就知道要钱，老娘上辈子欠你的吗？你就跟你爸一个怂样，爷儿俩就没有一个中用的，我怎么就倒了八辈子血霉跟了你们俩呢？”小多一脸的惊吓，慌忙跑掉了，钱没要到，还毫无征兆的被骂了一顿，估计这心里呀，还是比窦娥还冤。又过了几年，听说张阿姨离婚了，原因不甚得知，但是我觉得一个40多岁的男人宁愿净身出户也不愿意再违纪婚姻，必是婚姻当中有诸多的不如意，语言也会成为一种暴力。想想冷言冷语四溅，他身边的人估计早就被那齐发的万箭戳得千疮百孔，体无完肤了。说什么样的话就是什么样的人，当你嘴里伸出刀的时候，心里早就有刀了。增广贤文里有句话：良言一句三冬暖，恶语伤人六月寒。所谓的刀子嘴豆腐心，其实是一种借口，让人误认为我刀子嘴，但是我心底善良啊。抱歉，没有人能通过那恶毒的话看到你的善良。嘴里吐刀子的人，他并没有豆腐心，他有的全然是一颗刀子心。我上班已经有10年了，这期间换过3份工作，碰到过好几位不同风格的大老板。
W 和 H 便是其中最有代表性的两位，而且较为戏剧性的是，这两位都还带领过同一个团队。W 是迄今为止我见过的最有智慧的老板，有远见，有气度，张弛有度，最重要的是懂得好好说话，懂得待人待心的艺术，所以人心所向，很受爱戴。 W 总是和颜悦色地听取大家的汇报，公司近500人，不论职位也不管资历，工作上的困难也都会耐心地倾听，并会一针见血地给予正确方向的指点。 H 是之后带团队的人，作为空降兵常常自意不凡，在与下级的沟通当中难有心平气和之时，倒是常常盛气凌人，咄咄逼迫，经常别人话都还没有说完便极不耐烦地打断，稍对谁不顺意更会顺便问候公司所有管理人员，大有一副你们这群傻人，前老板是瞎了眼才会让你们做到了公司中层之事。 W 常常挂在嘴边的是，我们这个团队是最好的团队，我们的员工是最好的员工，他们为公司任劳任怨，公司需要善待他们。其实我们都知道我们不尽完美，为了老板的这份信任，所以努力工作，积极创新，大家都像开了挂一般，公司凝聚力爆棚。 H 常常挂在嘴边的是，我们的员工不懂感恩，我们的基层管理人员从未传递过正能量的东西，我们公司有很多地方不合理，我们的经理都不能正常履职。事实上这些都是 H 捕风捉影，毫无根据的自我猜测，但是由于被他念叨的次数多了，很多员工便开始真的对公司充满了埋怨，士气低下，公司凝聚力坍塌，业绩也变得越来越差。很多时候嘴上的张狂往往都是为了掩饰自己的无能，有时候觉得管理公司就像是养育一个孩子，首先你需要有足够的远见和坚定的目标，能够把孩子托在自己的肩膀上，让孩子站在你的高度上往上走。其次，你同样需要对你的孩子抱以同理心，你需要蹲下来去跟他做平等的对话，去理解他的真正想法，站在他的位置上去考虑，有同情心的人才会好好的去跟对方说话。失去了好好同孩子说话的能力，即使你是多么伟岸的父母，也难有亲密的亲子关系。失去了好好同员工说话的能力，即使你是多么优秀的老板，也难获得团队真正的凝聚力，也很难带出一支卓越的队伍。好好说话的人，即使因为他们有着良好的同理心，他们会把自己置于对方的位置去考虑，会考虑自己的一言一行是否会让对方觉得不舒服，也会去思考如何高效进行沟通，怎样合理的解决问题，而不是自顾自表达自己的情绪，或者完全不管不顾地表达自己的想法。你说出什么样的话，实际上你就是什么样的人。某天我去学校接儿子放学，有人把轿车开上了接送区。接送区本来区域特别小，为了孩子的安全，学校多番强调接送区域禁止停放任何车辆。带着红袖章挥着小红旗儿指挥秩序的老大爷看见了，走到车前对车主说，同志，你可能是第一次来不清楚规定，接送区是禁止停放任何车辆的，你可以往前面走走看看还有没有停车位。司机一听连忙说抱歉，欣然上车把车挪走了。我暗地地佩服这位老大爷真会说话，既疏通了交通，遵守了规定，又照顾到了对方的面子，对方当然乐于接受。如果这位老大爷上来就喊，哎，你这个车不能放在这儿啊，已经说过很多遍了，这个地方不能停车，顺势再挥舞着手上的小红旗儿指指点点，
那想必这车主也会把车挪走，但终归是不那么乐意。也许碰到一位暴脾气的主，又是一场口舌之争。以前我婆婆开店卖东西的时候，很懂得照顾买家的自尊，买家上门几番推荐，一旦发现对方对价格面露难色，我婆婆就会立刻爆出另外一样告诉别人。啊，对了，还有这个，这件呢跟之前那一件啊一样的花色还有质量，但是由于厂家不同，这件更加实惠一些，我们自己家里人也在用，都是用这样的。人家一听觉得挺好的，既没有提前伤感情，有个台阶下，又买到了好东西，和气生财。武昌惨案发生的时候，我也经常想，如果当时店主能够好好的说话，好好的向吃面的人说明自己为何要加一块钱，而不是对吃面的人说我就卖这么贵，吃不起就滚，估计这场惨案就不会发生了。一个内心充满善意有真正悲悯之心的人，绝对不会出口恶言，出口恶言的时候必心生恶意。一个真正情商高的人不会口吐刀子，因为他知道冷言冷语必伤人。很多人在口中吐完刀子之后，会为自己找一个极好的托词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就是这样心直口快的人，说话直，但是没有坏心，你别当回事啊。他说出这话的时候，往往不是反思到了自己的说话不对，而是多半意识到自己话说过了，害怕自己吐出去的刀子会对自己以后产生什么不好的影响，于是用刀子嘴豆腐心来给自己一个台阶下，免得得罪了人。不过在他口吐刀子的时候，他一点也没有豆腐心，相反，有的只是一颗刀子心。木木在文末说，刀子嘴豆腐心只不过是为了掩饰自己的情商低。你赞同这样的观点吗？如果你赞同这样的观点，可以在文章的底部点赞。如果你有话要说，可以给一星期一本书留言。韩星觉得，如果你真的觉得自己是一个善意的人，就在让自己马上要脱口而出的那一瞬间，深呼吸一下，先把这句话在心里默念一遍，感受一下这样的话会不会伤人。如果真的觉得它会伤人，咱就不说了好吗？因为不是一定要拿情商来说事儿，而是我们都希望自己能够开心。如果身边的人都开心了，你自然也会感受到身边的人给予你的快乐的能量，对吗？我是韩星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声音，也可以在文章的底部找着我的个人资料，加我的个人公众号韩星，韩非子的韩，天上星星的星。祝各位晚安，我们下次再会吧。记得早先少年时，大家诚诚恳恳，说一句是一句。清早上火车站，长街黑暗无行人，卖豆浆的小店冒着热气。从前的日色变得慢，车马邮件都慢，一生只够爱一个人。从前的色也好看，钥匙竟没有样子，你锁了，人家就懂了。从前的日色变得慢，车马邮件
间都满，一生只够爱一个人。从前的锁也好看，钥匙竟没有样子，你锁了，人家就懂了。你锁了。